I've been up for 3 nights. My eyes are bloodshot red. Damn, I wanna see the sunshine. It's getting to my head. One look in the mirror, don't like what I find.Hello， 大家好，我是魔丸。上一周刚跟大家分享完日系的机兽洛伊德的系列，那在这一周，魔丸赶快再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美系的机兽，没有错，就是我们 Roten 机械生物的系列。魔丸第一支来跟大家分享的机械金刚，也算是当时最大型的机兽。那后来呢，又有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的机械鲨鱼。当时的话，我们的 Roten 总共是只有推出了4个款式，另外2款魔丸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啦，一个是响尾蛇，那另外一个是暴龙的样式。可是设计上面来说，魔丸就没有到非常的喜欢。一直到了最近前1-2个月左右，我们的 Roten 是又在正式推出了2款新的这个生物样式。魔丸也是看到台湾这边的店家有开放预购，当下就去购买了。那也是在最近呢顺利到货。这次的话呢，除了生物上面的选择是非常特殊之外，但是在这些机械上面的设计呢，一样是非常的特别。那在这边魔丸也就不再多说了，直接拿一下这个的外箱给大家稍微看一下。今天魔丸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 Roten 系列的机械犀牛。可以看到这一次的尺寸一样是非常的巨大，稍微跟之前的金刚来进行比较，应该可以发现2只的尺寸呢应该是在差不多的大小，但是也因为我们的犀牛呢是多了头上这个尖角的样式，所以整体的高度来说呢是又比我们的金刚再稍微高一点点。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一次的犀牛呢在合绘的部分呈现的颜色呢是用这种灰色，比较像是我们一般犀牛的这种配色。可是魔丸的这一只犀牛怎么会是呈现这种橘红色的样式？也因为魔丸这一次拿到的就是我们的变异配色版。 Roten 系列最新推出的这2只生物都有在推出一个变异的配色，比较算是一个限定的颜色。但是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啦，其实在欧美地区呢，这个异色版都算是非常的抢手。可是在台湾呢，魔丸目前看到呢，反而是这一只的库存还比较多一些啦。目前台湾有代理进来的店家呢，这一只异色版的存货也算是非常的多。这次呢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大家应该有看到，在盒子的右上角呢，是有在附赠一个应该算是一个海报的样式啦。这个海报呢，其实在之前的 Roten 系列也是没有的，一直到了这一次最新推出的犀牛呢，才有在附上。那魔丸个人觉得呢，也算是非常值得收藏的。再来我们看一下盒子背面的资讯，这一次我们的生化犀牛名称是叫做 Hoof， 那在下面的地方呢有写了一些详细的故事介绍。当然在盒子的下半部，除了最早呢 Roten 推出的4只机兽样式之外，在盒子的左侧没有错，这一次的另外一只机械生物呢是我们这个 Pterodon， 就算是这个龙的式样。这次的龙呢，其实官方在设计上面是增加了非常多小细节的部分。之后魔丸也会再找时间来跟大家开箱另外这一只我们的机械生化龙。那在这边魔丸也就不再多说了，我们就直接取下外盒，直接来看一下本体的部分。除了我们的本体，这次的盒装呢多了这一个小的纸条，相信大家也是非常好奇。打开之后其实就可以看到，没有错，就是一个小的这种海报式样，呈现的风格也是走这种漫画风格绘图的这种感觉。当然在这边大家也可以看到啦，这一只应该就是官方未来即将推出的新款的机械生物。很特别的地方就不是采用以往这种动物的系列，而是选择最新这个昆虫的方式来去进行改造。这样子的身形呢，魔丸觉得有一点点像是这个泥糊蜂这种蜜蜂的感觉，搭配起这种机械的效果也是非常的帅气。那转到海报的背面呢，一样有呈现另外一个图绘，没有错，就是我们的机械生化龙被踩着的，没有错啦，这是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的犀牛 Hoof 双面的海报设计呢，呈现出来的效果都是非常的棒，当然就可以当做一个小的装饰呢，布置在自己的房间当中，看起来也是非常的漂亮。接下来回到我们的本体啦，可以看到我们这次的犀牛也是非常的巨大。
大。这次在涂装上面的呈现呢，其实跟之前的机械金刚有一个很明显的部分。之前的机械金刚在这些金属的质感呢，是用这种比较亮色系的方式来呈现，这次反而就是以这种比较暗色系的金属方式，还是会透出一点点的这种亮光，可是看起来呢，很明显就是使用不同的这种材质方式来呈现。另外不得不称赞一下我们的麦法兰，在玩具的设计上面是真的非常的用心。上一次魔王来跟大家开箱机械鲨鱼，有特别提到，在一些尖角啊，在一些牙齿部分的设计是真的太过于尖锐，在游玩的过程当中不小心画到是真的有可能会出现皮肉伤。但是到了我们这一次最新推出的机械生物，虽然一样是有这些尖角的设计，可是都是有经过特殊加工的，游玩的过程呢也就不会因此而去刺伤小朋友。当然在背部这个类似背鳍的设计，其实都是使用这个软胶的材质来去进行设计的，在游玩的过程大家也就不用太过于担心。涂装的部分一样是我们麦法兰一贯的水准啦，除了基本的涂装啊、基本的配色之外，都有来进行基本的这个阴影质感的表现。当然到我们这个机械部分的设计呢，也是有用不同质感的方式来呈现。那最主要呢，这些阴影质感的效果都是有表现出来的。背部呢其实都是机械化的处理啦，那整个脊椎呢也是用这种机械的脊椎方式来呈现，也是走这种赛博朋克的风格啦。最后在我们这个脸部的设计呢，可以看到牙齿啊以及我们这个舌头部分的表现啊，涂装的设计都是非常的用心，这些阴影的质感效果都是非常的逼真。Roten 的这个系列呢，其实还是为了小朋友来进行打造的，所以在可动部分的设计其实就不会像是麦法兰自家的其他产品是这么的丰富啦。以这次的新牛来说，除了我们的头部可以来进行一个简单的摆动之外，最主要在手臂是可以来做一个上下摆动，那脚部的地方呢也是有做一个小小的关节设计。可是啊，在摆放当中呢，除了手臂还是会受到一些小小的限制之外，最主要在重心部分的设计，上一次魔安来跟大家开箱的机械金刚呢，其实就有提到了，因为我们这两只的重心其实都是偏向于上半部的，脚部上面虽然是有来进行可动的设计，可是变成说呢，如果你在一般的姿势下稍微调整一下，其实就很容易会出现前倾的状况啦。平衡上面来说呢，其实设计就没有到非常的好，姿势部分的呈现也会因此而被限制住。再加上你想要长时间摆放的话，其实这两只的脚都是用空心的方式来设计的，时间一久要出现这个软脚的情况，其实也会非常的明显。我个人会建议啦，摆放的时候除了姿势上面的呈现之外，最主要呢可能还是要用一个支架来去做一个简单的固定，当然也就可以大大降低出现这个软脚的情况啦。那在这边我们就先暂停一下，魔安就先拍一些细节的画面啊、动作的呈现给大家稍作参考，那我们就直接进画面咯。Making bad decisions, it should be my middle name. Warriors around, don't get caught in the mosh pit. Fuel to the fire, ain't nobody can stop it. Trouble in my city, but you know I'm across it. Got a 40 on my hip and I'm liable to spark it. Throw down these hits, my click is indivisible. I aim, you duck, I squeeze, now you invisible. I'm not afraid of getting physical. All these different chemicals are fogging up my visuals. Bloods on my hands, got slugs on my gunners. Yo, we notorious, we ain't no runners. Bloods on my hands, got slugs on my gunners. Yo, we some warriors, they ain't called gunners. Bloods on my hands, got slugs on my gunners. Fucking bloods on my hands, got slugs on my gunners. Put on my strap, put on the beat, put on the map, put on my team. Take out every motherfucker in between. Know what I mean? Better my stealth, better my aim, better my rap, better my name. Killing rappers on my hang, I'm by their chains for the fame. Never thought I would it, now I'm running this. You don't wanna follow me, I'm out the fucking front of this. Iron in the chopper with the troops, trying to get it what it does. Battling and I ain't never lose, we some motherfucking warriors.
Roten 系列虽然是为了儿童而打造的玩具，但也因为涂装很讲究的关系，国外有很多的收藏家也是特别来收藏这个系列的玩具。有另外一个原因，其实也是在价格的部分啦，定价是真的非常非常的便宜。魔安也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次购买的价格就是在630块，可以买到这么大尺寸的玩具，又是我们麦法兰所推出的 CP 值来说是真的非常非常的高。最近有想要购买这只犀牛的朋友呢，以目前台湾的货量来说也是非常非常的充足。魔安目前看到最便宜好像500多块就可以买到，价格来说是真的很便宜啦。那有喜欢的朋友呢，也是可以稍微考虑一下。之后的话，魔安也会再找时间来跟大家开箱另外一只我们的机械生化龙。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之后一样会再有不一样的玩具开箱、玩具分享，或者是我们模型系列的开箱。我是魔安，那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喽，拜拜。